你们好，离开浙东运河，我们继续北上，就来到了杭嘉湖平原之上。这里水网交错纵横，荷塘星罗棋布，多少年来大运河就是以东线、中线和西线这种地理特征出现在杭州、嘉兴、湖州。这个大约是12000多平方公里的土地上，或许还有朋友问，杭嘉湖平原给人的感觉一定是平坦清秀的美吧？不，不是的。以运河西线为界，著名的天目山就以它的雄秀苍劲之美耸立着。天目千重秀，林木十里深。这个宝贵的植物王国是4亿年前自海面升起的一座艺术大盆景，它经过岩浆蒸烤，冰雪侵袭，可生命却永远年轻蓬勃。山清水碧秀，在绿色植被下流淌的涓涓细流，是发源于天目山东西调溪的两条流水，喷珠溅玉，洋溢着青春的活力，为运河提供了最纯净的水源，汇入大运河沸腾的生活。从运河说到杭嘉湖平原，话题真是太多了。水流四面八方，水通千家万户，人们别致地称它为流动的街道。那么这船只自然就是水上的车辆了。再看运河两岸的房舍，屋檐都是按照船的形状设计修建的，远远望去仿佛数不清的船队。水上的生活时常让我们联想到陆地上的生活，那这鱼塘多像用沟垄把土地分化成一片又一片的农田呢。这看鱼苗人住的竹楼又多像瓜地里看青人住的窝棚啊。用竹篱笆把河水分隔成鱼段，船来就放下篱笆，船过就升起来，鱼呢也就不会跟着船跑了。大运河水为杭嘉湖平原提供了天然的淡水鱼库，更使这里的生活独具特色。年年有余是中国人祝愿吉祥的一句老话，在杭嘉湖平原，随便任何一个季节，随便任何一个集市，都会见到鲜鱼，可以说是天天有鱼，处处有鱼。对了，所谓鱼米之乡，首先鱼给我们的印象果真名不虚传呐。小镇上的景象是嘈杂的，更是兴盛的，这里的生活气氛是鲜润的，但又是古朴的。
随着采访深入，我们越来越感觉到运河正同自己的过去告别。啊，一个新的运河意识已经和现代化的信息连接在一起了。条水路通嘉兴，我们的船一进嘉兴，首先就寻找落帆亭。因为过去北来的船每到亭前必须落帆，才能通过端平桥平安入城。可现在难以想到，几户人家已经取代了运河古亭当年的盛景。固然落帆亭前已无落帆，运河古亭已经失去以往的实用价值，但作为文物价值，应该考虑的是，当人们今天经过这座历史名亭的时候，它将引起怎样的倾慕与敬重之心呢？有水才会有人家，有水才会有生活，水边人家更离不开水啊。双葵巷，这是傍水居住在一起的30多户的运河人家。我们走进这里，亲切的气氛给人的感觉呀，就跟走进北京的大杂院一样。100多年历史的木结构房屋，使人联想到这里一定珍藏着那些数也数不清的淳朴又淳朴的市井故事。新郎官的喜悦与新生儿的微笑，使人感觉这里永远充满新的生机。自由自在的生活，无拘无束的生活，长辈是大家尊敬的，后代是大家疼爱的，花开花落，日升日落，大运河边双葵巷里，他们就是这样生活的。运河在他们的生活中流过，流了多少年，再流多少年，可以相信，即使有一天这古老的房舍变成了各家独居的现代化大楼，他们的感情仍然会如此，他们的心仍然会像运河水一样永远相通的。朋友们，当你身在桂林，一定想到了"桂林山水甲天下"这句诗吧？可是来到嘉兴，恐怕就要说出嘉兴粽子甲天下这样的话了。千真万确，瞧，每一家粽子小店的招牌上都称自己是粽子大王，每一位粽子大王呢又都争夸自己的粽子最出色，真有意思。的确，嘉兴人喜欢吃粽子，更擅长包粽子。五芳斋的粽子，两块瘦肉一块肥肉，用糯米包在一起，这就是嘉兴美不胜收的名产特产。嘉兴粽子不但是当地人老幼喜爱的传统美食，在很多城市里也是极受欢迎的风味佳肴。
怪不得当地一位老先生竟敢这样夸口说，从小吃到大菜，有人说食在广州，我说食在嘉兴，并非斗胆之言呐。粽子的香味儿，把我们运河的话题带回到这鱼米之乡的米子上。也许您听说过嘉禾吧，就是过去经运河运往京城宫廷的优质大米，绝大部分都产在这里。爱吃大米饭的朋友听了，也许会吃惊，稻米在这里种植的历史已经近7000年了。杭嘉湖金三角，就是指的这金灿灿的优良稻谷说的。话说嘉兴就会说到南湖，因为它作为中国共产党的神圣摇篮，写入革命史册，永存光辉而名闻天下。嘉兴南湖的美，早在1000多年前的唐代就为人所知了。只要身临其境，便立刻会明白，为什么乾隆皇帝六下江南，多次在这里驻足流连忘返。赋诗已经不足以表达他的赞叹之情，还在承德的避暑山庄仿造了一座烟雨楼。落日水融金，雨散了，雾散了，南湖一下子变成一幅辉煌的油画，波光与霞辉相映，春明景和，渔歌互答，湖水共长天一色，但是它依然那么静美。运河既有遥远的话题，也有我们现实的话题。给我们印象最深的就是水上交通。对了，水面上的船只难以数计呀，它们都在这流动的街巷和流动的公路上行驶着。你看，有运货的，运客的，运粮的，甚至包括送礼品嫁妆的船，还有许多终年生活在运河水面上作为家庭的船挤满了河道。哦，运河的承受力真是太大了，运河的生命承受着无数的生命，这种承受力就是运河的生命力。你是从哪儿来的？啊，你是家乡在哪里啊？家乡在苏北。在苏北啊？是你这辈到嘉兴来的，还是祖辈就来了？祖辈来的。祖辈是谁来的？祖辈我父亲。哦，父亲那辈来的。父亲那辈做什么工作呢？父亲当时在苏北是种田。他们后头来以后呢，就是买了个船。现在请大家听一听我们同几户水上人家的一段谈话。那你和你丈夫在船上待了多长时间了？多少年了？啊，33年了。33年了。那你们从前呢，在船上的时候用是什么样的船呢？小船。很小的船。三那木，这个点点小船呢。就这么一点点的小船。小毛裤未来的。现在这船就很大了。现在船很大了。现在是不是也搞了挂机桨了？挂机了。现在不要摇了，不要摇了，要挂机了，那要舒服了，不要摇住了，过得好了，家了，家过得好了。您现在是两个孩子？三个孩子。三个孩子在工厂还上学了吗？
上下挨个丁小的上下。丁小的上学、嗯、你们两个人从前上过学吗？我们两个人没有上过学。没有上过学你们孩子都上了学了。那你现在就是跟着你父母在这个船上了？是这样。你这个是你们家的船吗？是我们家的船。你今年多大了？我今年22了。22岁。22岁。在船上待了多少年了？我刚到船上来。刚到船上来、嗯、啊，上了学。上学以后派有初中毕业啊，毕业中学毕业了。中学毕业呢，然后就派到这个乡镇企业啊，在乡镇企业工作。乡镇企业这个工资太低了啊啊啊，那么我们没办法就到这个船上来啊。乡镇企业的工资不如你们运输搞运输工资得的多是吧？是是是啊。随着新经济政策的落实，个体货船、集体货船和国营船只齐头并进的发展，这也给航道猛然带来空前紧张的局面。看，被称为水上敢死队的超载船横冲直撞，无人敢惹，随时都可能发生翻船事故。瞧，庞大的海船也拼命地挤进运河，难免要引起争端呢。哎，这个汉子竟然向大船上扔粪，这大概也是水上打架的一种方式吧。最惊人心魄的是个体或者集体经营的客船。哎呀，好悬呐、啊、真是拥挤不堪，混乱不堪。比起城市里高峰期的公共汽车，恐怕是有过之而无不及呀、啊，这样的水上运输可实在令人担忧。是的，我们话说运河说到这里，将明确地说，古老的运河已经不适应今天新的运输能力了。朋友们，我们通过杭嘉湖运河可以想到，我们的民族充满着无限蓬勃的生机，又存在着亟待解决的课题。然而这课题毕竟是因为民族的发展与先声而提出的。运河是发展的河，是新生的河。好，朋友们，下一回我们在丝绸古镇盛泽再见。结束了在浙江杭嘉湖平原的拍摄工作，继续北上，来到浙江和江苏交界的地方。王江京大桥飞架运河两岸，浙江和江苏就是以这座桥为分界线的。我们从桥南的浙江省越过大桥，就进入江苏省境了。
我们要去采访的地方是江苏省吴江县的一个古老的小镇盛泽。盛泽是一个因为丝绸而发展起来的水乡小镇，可以说丝绸就是这个小镇上人民的生活中心。可以这样说，人人都跟丝绸有关，简直就找不到一个跟丝绸没有关系的人。初看盛泽的河道、店铺、小巷，和许多江南小镇没有什么两样。不过您在这里很少能找到绍兴那种酒店和炸豆腐小摊，到处都是出售纺织机械零件的门市部。您会感到奇怪吧，在这偏远的水乡小镇竟然开设了五六十家纺织机械的小店，能有多少顾客呀？哎，可万万不能小看这些鸡毛小店呢。如果您缺少什么纺织机械零件，尽可到这里来采购，它可谓是包罗万象，应有尽有，不出盛泽全能买到。即使在上海、北京、天津这样一些大城市买不到的零配件啊，在盛泽却能够买到。哦，您看，这位采购员就是从外地来的，他在这家小店里找到了急需的零件。他可真是乘兴而来，满意而归呀。盛泽成为这一代丝织机械的聚散中心，是和盛泽丝绸业的兴盛分不开的。不但盛泽的姑娘们都穿着绸衣服，连小孩子们的衣服也是绸子做的。人都说盛泽人骚的是丝，纺的是绸，穿的也是绸。盛泽的确是一个丝绸的故乡，一个丝绸的王国。连着小宝宝都睡在丝绸的被窝里，从襁褓之中就做着五色缤纷的丝绸之梦。小宝宝的梦也是美丽的。这可不是骚丝啊，不过小饭铺里用的抹布，它可是用丝做的，用这样的丝团来擦桌子，那是擦得再干净不过了啊！大概也只有盛泽人才这么阔气啊。为什么这样一个小镇它的丝绸业竟然这样发达？请跟我们一起去探访这丝绸古镇的历史吧。300多年前，盛泽是一个只有五六十户的小村子，原叫青草滩。明朝的后期，盛泽才出了名，人们用日出万绸，玉披天下来称赞他的丝绸业的兴盛。石桥是水乡的特色，石桥也是历史的见证。这座建于明代嘉靖年间的白龙桥，记录着盛泽丝绸业的盛况。这桥上石刻的对联是晴帆千尺浪，风送万机声。这两句确实写出了盛泽的特点，从我们进入盛泽起，那织机的声音就不断从各方传来，到处都是一片机杼之声。这位盛泽人一再热情地邀请我们登上他家的平台去看一座庙宇。庙会每年是四月十四，主火店做小满喜，这个叫小满喜。那热闹吗？当年？哎，热闹。这个玉米这个长有八亩这个台子啊，小做小生意的人也是放到地里了。这个里边这个田里边都是做小生意的，这个地方这个人兴得不得了。哦，你当年参加过这个庙会吗？没有，年纪还是我的奶奶时候参加过的。那这个参花店全国有几个呀？全国只有两个，据说一个是在四川，还是三国时期这个刘备上有一个，其他呢，说就这么许多庙，
就是这山上有一个没有传花店的。他很自豪地对我们说，这座庙宇叫残花殿，但是他供的神灵既不是释迦牟尼，也不是观世音菩萨，他供的是残花娘娘。他说全国只有两座残花殿，一座就在盛泽，另一座在四川。过去每逢养蚕季节到来，人们就在这里举行盛大的庙会，四乡的人都聚拢来，热闹极了。现在嘛，当然人们不再信奉残花娘娘了，残花娘娘再也闻不到香火味儿了。多少岁数了？多少岁数啊？57。哦，57岁。50岁了。那您从几岁起就会跳丝了？不能啊，不能，跟我想我是9岁就跳丝。哎呦，8岁就跳丝。哎，就是你8岁的时候啊，是谁教你做的？哎，我想我自家屋里向屋里妈爸这个学自个自己的。哦，妈妈教的。哎，妈妈自个自己的，那么我就跳丝。哦，那你外婆也会做了？会做了。都会做了。哎，都会做的。哦。那么岁数都戴眼镜可是的，是吧？那戴上眼镜还是可以的。哎，戴眼镜可是真的。顺德那个时候啊，丝绸业很发达吧？哎，才发达大嘞，才自个苦肉果包，才自个做事，这个是自个自己。哦，自己养蚕。哎，是经常养蚕。开蚕宝宝。哎，那么养蚕么自个做事。自己做事。哎呀，做事那么自个自己。自己还会织绸。哎，那全才了。哎，一条龙啊，现在是。哎，一条龙啊。我就是这个一条龙啊，才自个做。那时候生意很热闹了，老忙了。老忙，搿个老弟侪是开第一个的，弄到你没人家的。哦，在市场、走廊，要置地，我说做个官嘛是经营的。哦，全是商业。哎，全是商业，没人家等。没有人家，没有住户。哎，没住人家。哦，那多热闹。哎，盛泽有许多丝绸世家，祖祖辈辈都是纺丝织绸的。盛泽有位诗人叫周灿，曾经这样描绘当年盛泽家家纺丝昼夜不息的繁荣景象。梧叶分歧处，青林皆远村，水乡成一市，罗绮走中原，竹立民如物，多金古自尊，人家勤积住，织作彻黄昏。如今有了现代化的丝绸工业，可这些人家也还是不愿意舍弃这世代相传的手艺，所以著名的社会学家费孝通先生说，盛泽这种世代相传的织绸技艺甚至进入遗传的基因，成为生物基础。可见盛泽的丝绸史和盛泽人的生命史是多么牢固地连接在一起了。这位老师傅的手艺之高在当地是很有名的，他的丝绸亚光劳作可能会使人对手艺这个词的理解更加全面。所谓手艺，本来是指用手制作的艺能，其实有时候完全是脚的功底。杂技晃板表演很可能是由此演变而成的，但是二者又有根本的区别。杂技演员关心的是表演的本身，而这位老师傅表演了一辈子，却从不曾想到表演，尽管他们的形体动作是一样的美，一样的险。年代更为久远的中国丝绸史的冥想之中。这件用蚕纹装饰的陶器是河姆渡遗址的出土物，它是7000年前的制品。那时候外国人还不知道丝是从蚕嘴里吐出来的。如
果对这一陶器学者们还有不同的看法，那么殷代甲骨文中已经有蚕、桑、丝、帛等字样，则是正是用文字记载了我国的丝绸历史，说明我国是世界上最早养蚕缫丝织绸的国家。古代希腊人、罗马人把我国称为塞里斯，意思就是丝国，丝绸曾经为祖国的历史带来荣耀和光辉。这是浙江省吴兴县的前三样出土的丝织品，用放射性碳素断代测定，属新石器时代的良渚文化。这些实物再次证明我国是世界丝绸之源。在高倍显微镜下仍可以观察到丝的成分。这养蚕织丝的图画展现了古代织工的勤劳和智慧。我国诗歌总集《诗经》中就有关于养蚕采桑的诗篇。冰封七月，春日在阳，有鸣仓庚，女执一筐，尊比微行，圆求柔桑。这首诗翻译成今天的白话呀，就是春天里好太阳，黄莺儿在歌唱，姑娘们拿起高高筐，走在小路上去采又肥又嫩的桑。这一代长期以来社会比较安定，自然条件优越，唐朝中叶以后就成为全国蚕桑业最发达的地区。这是设在苏州的织造府旧址，从这扇乌黑高大的衙门口不难想象他当年的森严和规模。为了更好地管理日益兴盛的丝绸工业，从宋朝起就在杭州等地设立了织造府、染织局。许多年过去了，一帮好汉们不知中了什么邪，竟然把文物当作了吃人的猛兽。牙没了，象破了，他们痛砸了一只，又捆绑打翻了一头。假如武松在世目睹此状，岂不怒发冲冠？武松什么时候打过石头掉的老虎？简直是十足的蠢货，还不快快给百兽之王松绑去。我国伟大的作家曹雪芹，他的曾祖父、祖父和父亲都曾经做过江宁织造。驼铃叮当，地阔天长，就是沿着这条漫长的丝绸之路，把我国的彩虹般的丝绸传到西方。现在世界上已经有四五十个国家懂得饲养家蚕和缫丝的方法，都是从中国传去的。这些可爱的蚕宝宝之所以这么壮实，是因为这一带气候温和，雨量充沛，土地肥沃，适宜种桑养蚕。自古以来就有无不桑之地，无不蚕之家的说法。
优良丰富的蚕丝又为丝绸手工业的发展提供了良好的条件。盛泽和杭州、湖州被称为中国的三大绸市。近年来，他们设计的各种印花、提花的皱类丝织品，由于它轻盈而富于弹性，花色柔和而又文静，深受欧美等国的欢迎。其实，我国的妇女又何尝不喜欢呀？盛泽是座只有20000多人口的小镇，在这里从事丝绸行业的职工就有10000多人。许多丝织工人出身于丝绸世家，从小就向父母学到一手织绸的传统技艺。近两年进厂的年轻丝织工人，进厂不到3个月就能掌握操作技术，独立工作。他们掌握操作技术的速度，比不是丝绸世家出身的工人要快4-5倍。盛泽500多年积累起来的传统织绸技艺，千家万户世代相传，已经相沿成俗。盛泽的丝织产品占全国丝绸总出口量的1/4，他的丝绸送往世界上的50多个国家。如今的盛泽既保有几千年前的手工操作，也拥有现代生产设施。盛泽就是一座活生生的丝绸博物馆。我们又回到这石板小巷，织机的声音从四面飘来。哦，这不禁使我们想起那石桥上的银莲，晴帆千尺浪，风送万金绳。这里真是丝的世界，丝的家乡。在下一回，我们将向您介绍另一个水乡小镇同里。离开盛泽，我们摄制组沿着运河经过平望大桥来到了同里镇。跟北方完全不同的是，在江南像这样的小镇可以说是遍及运河两岸。当然了，同里镇在他们中间也是特殊的一个。同里的特殊在于不通公路，只通水路，
小船摇进，小船摇出。如果不熟悉地形的人来到这里呀、啊，在水面上转悠半天也找不着河道。不可思议的是，这种现状从宋代开始见证，一直到1982年，整整存在了10个世纪啊。现在虽然有了公路，汽车也只能开到镇外，因此我们在桶里的拍摄也只有用船和肩扛来进行了。无论是人还是地方，给人的第一印象总是非常深刻的。如果有人要问对同里小镇的第一印象是什么？啊，那就是异常的幽静和安详。没有机动车，也没有机动船，连自行车和机器声都难以听到。对。水没有污染，声音和空气也同样没有污染，生命是和谐的，生活是和谐的，仿佛万物生机都交织在这片幽静与安详的气氛中。说伊甸园没有它亲近，说桃花源没有它深情，小镇情深是柔静的深。人们都说甭管谁，只要一进桶里，再纷乱的心绪也能安静下来了。桶里镇位于太湖之滨大运河畔，像一朵荷花隐藏在南星、叶泽、庞山、九里和桶里五湖之中。镇内被15条河道川字形的分割成7个小岛，又以49座桥梁相连接，这种特殊的地理条件形成了小镇与众不同的特点。同理，因水成市，因水成街，因水成路，因水成源，家家临水，户户通船。只有到了桶里，才真正感觉到是走进了小桥流水人家的诗中来了。水镇有特点，水镇的生活自然也有特点。但是桶里人清早起来在河边漱口洗脸的习惯呢，就让初到这里的人倍觉新奇呀。我来了，你来了，他也来了 ，no， 全都来了，连住校的学生们全体也来了。年年如此，天天如此，人人如此。难怪有人风趣地说呀，在桶里镇，一条河道就好比是一个大盥洗间呢。水镇的人爱水，可以说是自然赋予的天性。孩子们喜欢水，和水是最要好的朋友。哦，同里镇的一切日常生活也都是在河边进行的，洗米、洗菜、洗鱼、洗肉，包括洗碗筷、洗衣服，人们都喜欢来到这河边。我们发现，桶里镇的河边是最富有生活情趣的呀。为了涮洗方便，镇内家家户户都在临水的一面修建起石阶，作为泊岸的小码头，非常简单又非常实用。
个别实在没有这种条件的人家也专门准备了吊桶，以保证随时都能够从门前或者窗前取回足够的河水使用。可见河水是桶里的命脉。不过呀，我们也发现桶里人用水的方式有时候难以理解，有时候甚至不可思议。哎，瞧，洗碗洗澡洗米洗脚，同一地方同时进行，互不干扰，习以为常。据说他们遵循的是以水为镜这样一句古老的信条。尽管有的人家已经搬进楼房接通了自来水，但年纪大些的人还是喜欢来到宽敞的河边尽情洗涮。让我们来听一听桶里人自己对这些生活习惯的看法吧。您家住在哪？我家就在这里。啊，家里有自来水吗？有。那为什么还到这儿来洗衣服呢？这个水这个干净，那么有时候这个比当也的。我们这个五来这个十来岁嘛，还是这个比较那一铺一铺的够不清的，哎的。啊。那么洗菜啊，什么淘米也在河里吗？有的。有时候就在河里边洗，又在嘛这个家里边洗。哦，用自来水跟用河水，您觉得哪一种好呢？这个比当嘛，当然是这个自来水比当。这个五山的上力，我们一次也没就干净了。五来水嘛，这个自来水嘛，这个洗了再够，洗了再够，再进这样子。那么我们现在呢，这个洗菜、洗这个鲜米、淘米。都是这个无水洗，洗了好了之后再拿自来水比起冲一冲，这样子呢比较干净。中国是桥的王国，在桶里桥的概念基本就是路的概念。对，也可以说是桥把背水分成七个岛的桶里镇连接在一起的。这些桥啊，不仅仅是跨越空间的桥，也是跨越时间的桥。各个时代在这里都留下了自己的代表作呀。在众多的桥中，尤为著名的是这座被叫做读书桥的小东西桥。一泓月色寒归影，两岸书声皆榜歌。这副对联生动地记录了当年这里文人雅士云集的读书之风。据说仅宋代到前清期间，桶里就出了状元一人，进士38人，举人80人。许多有名的诗人、画家、学者、作家都在这里诞生。文化遗址、文化遗物、文化遗迹、文化遗风至今犹存。这是今天已经成为人民法院所在地的崇本堂，门窗隔扇雕刻极为精工，一套完整的西厢记雕刻，构图活泼，造型生动。这是嘉音堂，柳亚子先生早年曾经住过这里，房顶梁栋雕刻更为精美，表现了《三国演义》的许多情节，风格古朴，意境深沉。这是五鹤门楼的砖刻，看五只雄鹤势力盘旋，飘逸中回荡着一种仙风道骨之美呀。
类似这样的文化遗踪在同里镇随处可见，观赏玩味这些艺术品不禁这样感慨，他们能躲过那场冰雪十年的浩劫，可真是不幸中的大幸啊。这些明清建筑之所以这样集中又保持得如此完好，是有几方面原因的。同里四面环水，交通闭塞，天高皇帝远，战争绝少波及，既可逃避世乱，又可颐养天年，实在是封建官僚告老还乡、隐居安乐求之不得的理想之地。于是大量解甲官员归返故里，纷纷修建起可与苏州名园相比的庭院。加上同里的农业经济几乎处于超稳定的状态，因此使这些古建筑历尽数百年风雨而安然无恙。现在同里镇被列为重点文物保护单位，像同里这样整个镇子作为文物保护起来，在全国虽说不是绝无仅有，也是为数不多的呀。退思园更是同里的一大盛景，到了同里不到退思园是非常可惜的。就是为了达到不露富的目的，退思园一反通常园林的建筑模式，整个建筑采取横向布局，门设计在很不起眼的地方，若不挤进院子，通常便很难见到园中的真面貌。退思园顾名思义是取退则思过之意，它是清代安徽兵备道任兰生解职回乡以后所建的私人园林。水镇人离不开水，建造园林嘛，自然不能忘情于水，园林的主人也不例外，退思园更是在水字上做了精彩的文章。可不是吗？所有建筑贴水而修，因此又有贴水园之称，在建筑美学上也堪称一绝啊。园林是设计空间的艺术，在充分利用空间上，设计者是费了一番苦心的。就连这一米见方的地方也不浪费，两块石头几根修竹，构图简洁而又丰富，情趣盎然。当真正了解到退思园的全貌之后，你准会为这精心的设计而惊异。这座集中了大量的江南园林佳景的退思园占地啊才不过九亩之多呀。和园林的年代一样，同里镇的街道也是古老的，但是这古老的街道今天却奔涌着崭新的生活的河流。老式的小铺子装上了霓虹灯，老式的杂货店摆上了录音带，北京的、上海的、广州的，甚至连过去说书听评弹的地方也和其他大中城市一样放映起香港电视连续剧的录像片了。电视天线的插销
已经插入了同里镇的家庭生活，它如同最敏感的时代触角，对于同里镇来说，距离缩短了，空间扩大了。同里镇的生活节奏和新时期的祖国同步共振。花是美的象征，悠久的文化，绮丽的风光，熏陶了同里人的爱美情趣，养成了种花养花的爱好。尽管现代化的信息强烈地冲击着同里镇的生活，但是同里人爱花的传统始终不衰。啊，2000多户人家的小镇，居然还成立了一个花卉协会呢。同里镇的盆景据统计达10000多盆，这情景引得我们也禁不住要诗兴大发呀，正是莫道同里小，花开知多少啊。今日的古镇同里已经成为誉满江南名扬海外的新兴旅游胜地了，但是同里依然保持着古诗中描写的柳桥通水市，河港入湖田，这么一种安然自在的生活风貌。同里人自食其力，当然也自得其乐。天伦的美和天然的美是自然融合在一起的。但是时代不同了，同里也根本不再是那种鸡犬之声相闻，老死不相往来的与世隔绝的超脱之境。同里的发展是宜居宜游，存古求新。同里将做到居住者舒适，安居乐业，旅游者惬意，游望思归。水乡古镇同里会越来越令人喜爱和向往。在话说运河的下一回里，我们将向大家介绍太湖与江南运河。